请斗牛士嘟嘟。接着有请勇敢的牛牛抱抱龙。哇！嘿嘿嘿，嘿，嘿嘿嘿，我不玩了。如果我扮演的是三角龙，肯定会赢。真正的斗牛才是最厉害的，真希望可以画到他们的雄姿啊！多多，太巧了，我们今天要去梯田，那里就有很多牛哦。太好了，布布，快点出发吧，我要去换牛。没问题，我准备好了。那还等什么呢？心动不如行动，现在就出发吧。啊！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祝你们出色完成任务。哇哦，我们来啦！嘿嘿，目的地已到达。哇，太美了！哇，牛在哪里呢？咦？牛呢？你太可爱了。可惜你也太小了，不要挠我了。哇！强壮的后背，有力的蹄子，锋利的牛角，它跑起来肯定威风极了。样子有点可爱了。哎呀，不管了，动起来一定也很威风。1、2、3、4。啊，嘟嘟呢？嘟嘟，你怎么还没开始画呀？那只牛一动不动。我想画它动起来的雄姿。音乐可以让它动起来呀，就像跳舞一样。音乐，让我来。
这是对牛弹琴啊！应该要播放斗牛舞的音乐。对呀，那让我们一起跳舞吧。嘿。看，有补补在，一切没问题。补补是最可靠的。这样要怎么画呀？我再想想办法，肯定有什么能吸引它。哦，对了，斗牛士都是用红色的东西来吸引斗牛的。没错没错，红色，消防队长也是红色的，让他来帮忙吧。啊哈！哎，我来了。补补变变变！消防队长补补出动！动起来吧，水牛！它动起来了！啊，好臭啊！苹果要被吃掉了。哦，胖熊，还有苹果吗？没了，我这是最后一个了。你们这样做是没用的。牛其实是色盲。我看看，它不会被红色的物体吸引，但容易受飘动的物体刺激。对了，我有斗牛红布。哎，危险！别追了！今天是画不到了。牛牛跑起来了！怎么回事？嘟嘟，你还在看什么？快画画呀！快画，快画！他现在看起来好像发狂了一样，危险！牛受到飘动物体刺激后会发狂啊！那我们想办法取下红布，让它冷静下来。嘟嘟，水牛冷静下来后，你就可能画不到它的雄姿了。画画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水牛的安全。没问题，让我来。快想想办法！危险！它要掉下去了。不用担心，看我的。嘿，咦，哎呀，不行，得找米莉老师帮忙了。你们，米莉老师救命！水牛突然发狂，我阻止不了它，它要掉下悬崖了！米莉老师，快想想办法！别急别急，我来看看。超级牛角，它可以帮上你的忙。快将那船送过来吧，米莉老师！
别忘记你还有轮胎啊！把力全开！哇，布布，好样的！嘟嘟画的牛好威风，好有气势。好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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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呀！公牛很感激布布救了它呢。嘟嘟，这里全是温顺的水牛，真正的斗牛是野牛。不管是什么牛，我都喜欢。米莉老师，我们今天去哪里写生啊？叽叽，叽叽。大家知道这是什么鸟吗？金丝雀。嘟嘟真棒，一下子就猜出来了。哎，我知道了，今天要去画小鸟。没错。哇！今天我们要去森林里写生，里面有各种各样美丽的鸟，比如清脆响亮的百灵鸟，会布咕布咕叫的大杜鹃，哇！还有还有鸽子。嘿嘿，这是我肚子叫的声音。充满能量的小可爱们，是时候出发喽！好。我们已经准备好了。祝你们出色完成任务！哇哦，我们来啦！嘿，布布，嘿。这里的视野比较好，大家可以尽情选择想画的鸟儿啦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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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哇！画什么鸟儿呢？咦，我从没听过这样的鸟叫声。还没来得及看清它长什么样呢。哎，红雀的颜色跟猪猪侠一样，好漂亮啊！别走！哇！布布，嘘，不要再按喇叭啦！布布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谁在假冒我？
啊？嘿嘿。啊！找到你了！哎，还没来得及看清它长什么样呢。哇！原来你长这样呀！哇，你可以学补补的声音，还有这么漂亮的尾语，太酷了！就换你了。哎，别跑那么快！你在这里给我画一画，别跑啊！好累啊！有树要倒了，快跑！先把我放下来。补补，什么事也没发生呀？危险！是老虎的声音，快跑！我的苹果！怎么回事啊？真好玩，滚来滚去。是老虎的声音，大家别怕，我来保护大家。大老虎。原来是你呀！原来你还会模仿其他声音。原来不是大老虎，太没劲了。禽鸟会模仿一切听过的声音，当它察觉危险，就会发出可怕的声音，吓跑敌人。哇，那你跟我一起学恐龙叫！他把我们当成敌人了。画不完禽鸟了。别担心，有我在。补补想想，补补想不出来呀。要不问问米粒老师？谢谢高高的提醒。嗨，补补，写生还顺利吗？有点小麻烦，禽鸟将我们当成了敌人，现在完不成禽鸟的写生了。嘟嘟，不哭不哭，我来帮你想想。禽鸟在森林里有位好朋友，园丁鸟，说不定它可以帮到你们。原来你长这样呀！园丁鸟，你在哪里呀？补补，森林那么大，你要去哪里找呢？
你可以跟我一样，装扮成鸟呀。哦，找到了，百变魔方，它能让你变成想要的模样。诶，快将那船送过来吧，美丽老师。哇！装备完成。哇！叽叽叽叽叽。我们也来帮补补吧。哎，嘿，不不不不不，补补补补补，我们一起开始上学。奇妙的一切，让我胜过你们的圈。百变小花来帮你，百变小花来帮你。补补补补补补补。哇！青鸟画的好漂亮。多亏我让米粒老师来帮忙，明明是补补帮忙。看那，诶，原来是他呀！一起开心上学，大大的世界等着你。快快乐乐天天在奔跑，蹦蹦跳跳烦恼不见了。不不不不不不，消防队长在这里。不不不不不不，热水警长在这里。不不不不不不，无畏船长在这里，大家别害怕。我的英雄，我的英雄会出现，快点快点快点来到我身边，一路有你守护真的很安全，希望就在眼前。我的英雄，我的英雄会出现，快点快点快点来到我身边，一路有你守护真的很安全，希望就在眼前，我们勇敢向前。